大家好，我是腾飞。在这个粉丝的介绍之下啊，咱们今天来吃一个串串。这家店叫傅小姐在成都西大望路店，因为他家是这个新开的一家店，所以他们家搞活动，就是说这一桌子这一套东西才38.8元，我觉得还是挺值的啊。而且这个现在活动还在持续，大家离得近的感兴趣的可以走一波。这傅小姐在成都给我印象最深的就是每次路过他们家都是排得满满的，咱们今天就来尝尝他们家做的这个是冷锅串串，就是煮好了之后他给你端过来，不像是那种火锅串串，完了需要在那儿现煮，热气弄得哪儿都是，特别的热。来，先尝一口，这好像是毛肚，还是有点小辣的啊，我这还要的微微辣，红糖糍粑，黏黏糯糯的，口感挺好的，外边再配上这个甜甜的红糖浆和这个豆粉，就是它外表稍微有一点点硬。冒鸭血，这鸭血还是很嫩的，辣味也很爽。筷子牛肉，它这个是把牛肉切成了一根一根的，就跟面条似的，太可恶了，下边藏了一堆豆芽啊。咱开始吃这个串串吧。38元买这么多串儿，其实还是挺值的。他家这微微辣也是够劲儿啊，才刚吃了几串就有点感觉快不行了。牛肉丸还是很筋道的。服务员，你好，加碗米饭。嗯，好的。你麻烦您。这牛肉吃着还是挺爽的。哎，好，谢谢您。太辣有点承受不住，咱就加点米饭。这啥？这个是叫干贡菜，刚才那个长长的一条还挺好吃哎，咬起来咯吱咯吱的。它这里有的食材，比如说像金针菇，它就没有穿成串儿，在这个盆底的，吃的时候千万不要把它给弄丢了。又捞到一块儿，又被捞上一块肉，这回应该是捞干净了。最后剩下几个居然全都是肉串儿，
最后一块儿。嗯，这傅小姐她在各个店人气都还是挺不错的啊，关键是这个店价格确实便宜，38块钱，大家有兴趣可以走一波。那么好的，咱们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感谢您的观看啊，希望我的视频可以给您带来好的胃口，咱们下期再见。